前几天我不是绑架了一只小猫回来嘛，但是家里没有小猫咪的零食，我跑到附近的商场准备给孩子大采购一番。一进来就看见大致同款的小盲盒，好可爱哦！宠物区零食还挺多的，先给孩子拿瓶奶。这边是猫条和罐头，各式各样的味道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这3种我都要。冻干也来2包，走你。咕噜酱来3包尝尝，走你。主食罐头来2个。冻干鸡胸肉看着不错啊，走你。蛋黄你也别闲着了，进来吧。再来1包多春鱼和小鹌鹑。大橘现在还不能洗澡，买包湿巾擦擦。哇，好多小玩具呀！啊，这么贵，打扰了，重的我差点拎不动。小家伙这回可有口福了，就是我的钱包。哎，这些应该够他吃一阵子啦。给你们看看小家伙现状。以后会经常更新小家伙的日常哦，大家跟着我一起云养猫吧。